假如某天外星人攻打地球，一来就发射超级武器，瞬间消灭全人类，而我可以死亡回荡，每次回荡到2天前。问我该怎么做才能拯救世界？12月5日早上7点20。我重生了，重生到2天前。7点21分，这不是重生，是拥有了死亡回荡的能力，回荡到48小时前。最后出现的是外星飞碟，是只有这座城市出现外星飞碟，还是全世界都出现了外星飞碟？世界各地同一时间。没有飞船，那遮天蔽日的庞然大物没有出现，难道躲在农村有用？奶奶，如果我有法术，如果我能拯救世界，但是会很难，很难，九死一生，我该去吗？你这娃儿，说的是书里的孙悟空吗？对，就是孙悟空。那就去吧，去大闹天宫吧。我一定会让奶奶终结这种不断被火焰灼烧而死的痛苦。电脑方案1：信息传递，利用回堂优势，向全球最高权力机构传递末日信息。个人的力量终究有限，想要对抗这种级别的灾难，必须依靠国家。我要做的，就是把问题本身送到能解决它的人面前。我要把自己上交国家，然后一起努力拯救世界。同志，请出示你的证件和预约。我是来办事的。办什么事？找哪个部门？这保安大叔不太好忽悠啊。不管了，先进去再说。哎！贼眉鼠眼的，你往哪儿去？和你说了不能进。这儿，你干什么？我是来信访的，我要见领导。黑西中信房地产公司烂尾楼坑了我的血汗钱啊！你这个要去信访办，在那边，别在这儿闹事儿。他们要把人带到哪里去？跟着前面那辆车。你疯了？那是公务车，给你500。好嘞，您坐好。我靠，痛死了！我去，你个碰瓷儿的，疯了吗？这车你也敢碰？拿来吧你！我尼玛！138844，记下了，但只有这个还不够，得再多找点有用的东西。我丢你大爷呀！你敢耍我？你敢？你干什么？
么下手这么重？又回档了吗？对了，手机号还记住了。接下来就是要提前想好怎么和这位领导说了。李主生领导你好，我有件事情想找你帮忙。你是谁？我是谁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的妻子叫吴万玉，你有一儿一女，这些信息都能在网上找到。但是我还知道你今天出门穿的内裤是黑白条纹的。我有一件绝对重要的事情要向上汇报，我希望你能给我引荐更高层的领导。哼，年轻人，你知不知道威胁瓜家公务员也是犯法的？好自为之。公子，咱们来这儿干嘛？一会儿你就知道了。先把车子打到火。我靠，你偷孩子啊？走啊！我他妈真信了你的邪！哼！你儿子现在在我手上，这下我们能好好谈谈了吧，李领导？你好，我是领导秘书张维。李竹生呢？我要跟他对话。领导现在来不了，你有什么话都可以告诉我，劝你不要乱来，我们有话好好说。嗯，我靠，居然不在！说说为什么要这么做？我说了，你们信吗？快说！明天，也就是12月5号7点21分，世界末日就要来了。外星人的飞船会出现在头顶，一道白光会把所有人都蒸发掉。我想拯救世界，才通过这种方式联系高层。哦，隔壁你那个同伙说辞跟你一模一样，串供倒是整齐，可惜这故事太科幻。为什么李主生的亲儿子都被绑架了？他从头到尾都没有露面，甚至没有接我电话。我只知道他当时在开会。开会？比儿子被绑架还重要的会？难道高层在那个时间点已经知道外星人将会到来的消息？7点20，末日要来了。又回岛了。一个人的智慧终究有限，我把信息散播出去，看看效果。网友李明说的就好像真的一样，还7点21分，你怎么不说7点21分33秒？网友张红，年年都有世界末日，月月都有外星人，楼主真是闲着慌了。网友李丽，连脸都不要了，建议网警查一下这算不算造谣？这都1天了，帖子这么火，讨论度这么高，怎么还是没有高层领导来联系我？师傅接个火，我不抽烟。没想到吧？这下我能随时锁定你们的位置了。同志，前面塌方，此路不通。我刚才还看到有几十辆车开进去了，怎么就塌方了？那是工程抢险队的车，你不要在这里逗留，赶紧掉头回去。我这车原价20多万，开了没多久，直接送你了。我就借你的摩托车开一晚上。我操，邝老板儿子出来体验生活来了，一言为定。靠！草！这车是租的，小子敢耍我们！
真道路千万条，安全第一条，摔死我了。对了，赶紧看看现在是在哪里。奇峰山，那里大概率有一个秘密军事基地。如果把军事基地也曝光出去，会不会有官方的人来找我？军事基地这个消息恐怕不够，最好还得有个飞船照片。我想让你帮我画一艘飞船。好的，老板，你有参考图吗？或者有什么想法？你听好，我想要……好了，差不多就是这个样子了。果然是专业的。老板，你的画送你了。有图有真相。末日倒计时40小时，外星母舰长这样。国家已察觉末日危机，并将于4号晚上启动相关转移。明珠市周边的基地坐标为东经119.58，北纬31.79，西平山废弃矿区。这下图片有了，坐标也有了，这次信息足够具体，足够紧密，我就不信还不能引起相关部门的重视。帖子倒是又火了，怎么还是没有官方联系我？你好，我们是龙国科学。组织，我可算等到你们了。这小子是不是脑袋有问题？没时间解释了，赶紧带我走。这小子怎么比我们还急？你好，我叫赵刚，龙国科学院国家天文台研究员。天文台研究员，搞半天不是国安，不是军方，不是高层，而是个科学家。你在网上发的那张宇宙飞船的图，是从哪里看到的？我说，我是重生者，你信吗？我说，我是重生者，你信吗？不信，但我想听听不同的看法，把你所知道的都说出来吧。明天不对，就是今天早上7点21分，全球每个大城市的上空都会降临一个巨大的外星飞船，然后他们会发射一种白光，一道能毁灭一切的白光，把所有人都消灭掉。只是人吗？不，我也不太确定，或许是所有生命、所有物质吧。4号早上6点35分，我们部署在月球背面的探测器拍摄到了大量不明飞行生物。在我们失去信号前传回的最后一张画面，和你画的那艘飞船有8分相似。国家真的已经知道了。高层立刻召开了紧急会议，并且第一时间联合了全球主要国家。我们尝试了所有可能的沟通方式，用善意去接触，最终我们只得到了一句回复：毁灭你，与你何干？这不是《三体》里面的台词吗？是啊，外星人对我们了如指掌，甚至连我们的小说都看过，而我们对他们一无所知。当这些掌握着我们无法理解的科技，并且不怀好意的飞船抵达地球时，就意味着人类已经灭亡了。所以，我真的希望你就像帖子里说的那样，拥有重生的能力。赵教授，他们来了。外星人要晚来多少年，人类才有机会反抗啊？没关系，我会出手。你毁灭什么时候开始？大约30秒后。教授，下一次重生怎样才能用最快的方法让你相信我？我的私人电话是186，打通后你说蛤蟆过夜叫呱呱，母鸡下蛋咯咯哒，我或许会相信。什么玩意儿？教授，我不是学霸，你再说一遍。暗号是记住了，但是电话号码没记住啊！干，只能用那个办法了。
哥，这是干啥呀？诈骗啊！诈什么骗？要诈骗我也不会选在肯德基吧？我这是在找一个失联多年的亲戚，只记得号码前几位了。你们的任务很简单，挨个打，接通了就问，请问是赵刚赵教授吗？如果不是，就说打错了，挂掉，划掉号码。如果疑似，就记录下来；如果确定是，立马告诉我。如果我不在旁边，就也记录下。1个小时工费50，话费算我的。谁找到了，额外奖励500块。帅哥，你放心，保证完成任务。帅哥，找到了，刚才打通了，对方承认是赵刚，还问我是谁。我说有亲戚找他，正准备把电话给你，结果他就挂了。喂，哪位？赵教授你好，我有句话想对你说。蛤蟆过夜叫呱呱，母鸡下蛋咯咯哒。谁告诉你的？是你告诉我的，准确的说，是未来的你。外星人将要毁灭地球，未来的你告诉我，只要说出这句话，就能获取你的信任。还是不行吗？末日降临，这不是谣言。时间：12月5日早上7点21分，地点：全球各大城市上空。事件：外星文明清理行动。OK， 再把飞船和秘密基地坐标发上去，我就不信国家高层还不来找我。我去，被删了！帖子被删了，账号被封了。那接下来呢？用身份证上的网，如果国家真的有心要找自己，应该会很容易。可我只是造谣，并且没有引起巨大轰动，国家可能还是不会来找我。妈的，国家太大度也不好，我这样招摇都不来抓我。现在还是正常时间段，想要把帖子发出去，必须要在国家发现外星飞碟之后，也就是李春生没空接电话的时候。6点45分的时候，国家机器还在正常运行，可那样太慢了，时间来不及。不行，不能浪费宝贵的时间。再没人来找我，我就直接硬闯七山峰基地。喂，你好，我是赵刚。赵教授，我想跟你见一面，有些事我想当面问问你。比上一次回档见面提前了10多个小时。没问题，教授。我找人来接你。请。小王，我现在选择相信你，把你知道的告诉我吧。教授，我知道这听起来很疯狂，我想请求您带我进入七峰山那个基地。没用的，小王，我理解你的心情。但是如果真如你所说的，外星人用那种白光来消灭人类，那么这种武器的强度，即便我们躲在地下，也毫无意义，全人类会在瞬间死亡。教授，并不是瞬间死亡，我有一次重生，在蜀地山村，在那里，我的身体在白光中还坚持了几秒钟，我能清晰地感觉到自己被融化的过程。怎么可能？能够跨越光年而来的超级科技文明，他们的武器能量衰减不可能这么明显。别说区区几百公里，就算是地球到月球的距离，对他们来说，能量的传递损耗也应该可以忽略不计。
想要瞬间消灭一颗行星上的所有生命，对他们来说应该很简单，没道理会出现这种能量衰减的现象。对啊，我怎么没想到？教授，你这么说，我也感觉有点蹊跷。他们那么厉害，为什么每个大城市的上空都要来一艘飞船？直接在地球外太空开一炮，不就把我们全灭了吗？何必这么麻烦？你说，每个大城市都有？是呀。不合理，太不合理了。或许，我们肉眼所见并非真实的飞船，又或许，他们另有目的。教授，不管外星人到底想干什么，我们首先得活下来啊！今晚，您能带我去七峰山吗？想不到我赵某坚持了一辈子的唯魏无主义，临到头了，也要向维新那帮人第一次投啊！你在这里等我，我去试试。小王，情况不太乐观，只为你争取到了一个特殊人才的名额，但是需要通过考察。考察？对，一会儿你需要在城主面前证明你自己。证明？证明什么？证明你有特殊的本事，只要能让他们信服就可以了。证明？我能证明什么？难不成我跟领导说我是重生者，我能预知未来？领导不把我当疯子抓起来，都算好的了。小王啊，我知道这很难。教授，您刚才说要在谁的面前证明？明珠市的城主李春生，他现在是七峰山避难所的最高指挥官之一。教授，或许我可以证明。赵教授，这是你介绍的特殊人才？是的。你有什么特殊的能力？我会透视。领导，我能看到那辆车上还坐着你老婆和孩子。另外，您贴身衣兜和裤包里除了手机，什么都没有。哼，这算什么透视？领导，您今天穿的内裤是黑白条纹的，款式嘛是4角的。我还看到上面有污渍，应该是几天没洗了。我是专业的，领导面前不能笑。我相信赵教授的眼光，上后面那辆车吧。你小子别乱看。哥们儿，新来的，没见过你啊，别这么高冷嘛。我叫周末，也是特殊人才。你呢？你有什么超能力？你有什么超能力？我会消除别人的记忆。我这能力学名叫定向神经元信息阻断。简单说，就是我可以精准地找到你大脑里储存某段记忆的神经元，然后咔嚓一下，让它们之间的连接断开，你就想不起来了。那你这是医术，不是超能力啊？错，医生是靠的手术刀，而我只需要一双手。这家伙一言假的，国家又不傻，为什么会相信这么玄乎的东西？那些黑衣保镖身体好，专业能力强，哪一点不比眼前这个周末好？但是为啥国家最后选择了周末？只有2种可能：一是故意留的后门，哪个上层人物有挚友发小不符合条件，就说是超能力者；二是这个世界真有一些人有超能力。749局的，去 C 区3号宿舍。周末，749组啥意思？这749局其实是艺名，真正的名字是人类超自然现象研究所。王聪，是我。赵教授找你，跟我来。教授，能给我把枪吗？你要枪干什么？如果这个庇护所也挡不住白光，我想给自己一个痛快。枪没有，不过我可以给你搞点吗啡注射器。也行，教授。如果我们还是死了，下一次重生，我用什么办法才能最快获取您的信任？很难。在我信仰没崩塌之前，我很难相信你的任何说辞。对了，我倒是知道个地方，如果下一次重生，你又有其他的城市，可以去那里取一样东西。不过你得小心，别活不到5号。什么东西？特勤人员的武器箱。什么？你让我抢特勤？
你是真不怕我死啊？兰博湾23号，密码是7642。那里面有足够你自保的东西，不过4号就会被取走。教授，这里是干嘛用的？这屏幕怎么这么大？这里是通讯大厅，我们等会儿要和全国各地的科学家们开个会，你在旁边好好听着。全国各地？好吧。分析这些太空数据有什么用？还不到半个小时，外星人就要来消灭全人类了。没办法，我们身后站着全人类，哪怕明知道会失败，也要发起堂吉诃德式的冲锋。时间到了，这个基地能挡住外星人的攻击吗？一人一半。怎么还没死？这次比上次在老家活得更久了，但是多活几分钟有什么意义呢？赵教授，下次回堂见。赵刚的世界观需要经历1天的剧烈动摇，这时候跟他说什么都不会信，让我去抢特勤箱子，太看得起我了。算了算了，箱子里最好是有点有用的东西。到火车站。希望这箱子里的东西真能像教授说的那样管用。我操，这什么节奏？等下特勤人员找到我，不会把我直接击毙吧？这手机还关机了，等会儿再研究。好不真实啊！人生第一次摸枪，竟然是在这种情况下。我操！话都没让我说就被爆头了，太特喵暴力了！赵刚肯定知道会是这种结果，他是故意的。可恶，他在用我的生命考验我。小王，我现在选择相信你，把你知道的告诉我吧。赵教授，我俩在会议室见面后，你对我说的第一句话是：小王，我现在选择相信你，把你知道的告诉我吧。赵教授，我是从未来回来的，我每次死后就能回到3号，跟回档一样，所以我跟你早就见过面了。上一次回档，你告诉了我一个地址和密码，我去拿到了那个箱子，但当天晚上就被一枪爆头。你能告诉我是谁杀了我吗？地址和密码是什么？明珠市火车站驻存点，密码是查撒撒撒。我彻底相信你了。教授，5号早上外星人就会毁灭世界，七青山的地下基地依旧不安全。末日白光降临，瞬间破坏了地面所有通讯设备。3秒后，白光穿透了七青山100米深的地层和3米厚的千层。1分钟内，庇护所里的人体表开始溃烂消散。但是，在你自己了断之前，庇护所里的那些人都没有立刻死亡。对，都还在痛苦的挣扎。
如果白光是按照这个衰减程度的话，那他就不可能彻底杀死地球上的所有生物。有没有可能，外星人不是想毁灭地球，而是想清除掉我们，然后重建一个适合他们自己的生态圈？概率极小。为什么？能够跨越星际而来的文明，至少掌握了我们无法想象的能源技术。对他们来说，想改造一个星球的生态环境难度并不高，他们完全可以在自己的星系里找一颗死星进行改造，完全没必要跑这么远来抢我们的家。好吧，教授，还有比七峰山更安全的地方吗？有，在川藏地区，我们有更深的地下基地，那里的山体结构更稳定，深度超过1000米，防御等级也最高。有办法带我去吗？那里是为最高领导层以及钱老那样的国宝级科学家准备的，被称为1号庇护所。我在那边没有任何话语权。赵教授，我不怕死，我不是想一个人苟活下去，只要我能活过5号末日那天，就能不断的试错，不断的收集情报。如果正常途径不行，那非正规途径呢？有没有？有一个办法，749局，你知道吗？之前回党接触过。70年代从三晋地区发掘出了一口很古怪的石棺，那口石棺材质不明，电磁波从外面无法穿透，内部存在一种奇特的磁场，人只要靠近就会感到烦躁不安，如果待在里面时间长了，甚至会精神错乱，彻底疯掉。我们因为他研究了很多年，依旧毫无头绪，国家已经决定将他运往1号庇护基所。石棺，真有这么神奇？你必须想办法找到那口石棺藏进去，也必须忍受那种精神上的折磨。这都不是难点，唯一的难点应该是怎么进去。749局有一个叫贺怀忠的，是参与石棺项目的人员之一，也许你可以从他下手。那我们现在就去七峰山，我来想办法。如果真有一个地方能活下来，或许就是那里。看来都睡熟了，行动。先来闻的吧。没用啊，闭着眼睛无法解锁。没办法了，只能用武的了。谁？我猜，不愧是武将，手劲这么大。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事了？我还以为内家拳能免疫魔法攻击呢。杀人了！王聪疯了！周哥，我要杀你，你怕吗？王聪，兄弟，你冷静点儿，冲动是魔鬼，有什么话好好说。啊！老贺的把柄是什么？我说，老贺他特别怕老婆。有一次我去找他，正好撞见他老婆揪着他耳朵骂，他好面子，我就拿这个威胁他。就这？真的，我发誓没骗你，千真万确。看样子应该说的是真话了。周末，我们下次回档见。我竟然这么猛，还真是有点意犹未尽。一个能练出内家功夫，被国家收编进749局当管理员的人，
怕一个普通女人？不行，我得去贺慧中家里一趟，看能不能找出什么有用的信息。要怎么才能进到贺维中家里呢？哎，不管了，找机会引开，直接硬闯，大不了死了回档重来。我现在就去拿枪，再买把消防斧。开始。贺维中的家在5楼。80，必须抓紧时间，说不定已经有邻居报警了。贺维中会把最重要的秘密藏在哪里？一个家里有小孩的地方，什么地方是小孩子最不爱去，也最不爱翻的？书房。一个武夫会看这么多书？大部分书的顶上都落了一层灰，怎么只有这本书干净的有些不正常？这是什么？暗格？贺维中这个家伙竟然和境外势力有勾结。老贺呀，老贺，想不到你这浓眉大眼的家伙，竟然背叛了。你不是国安的人，你是谁？老贺，别靠近了。我知道你有功夫，但你应该也知道，这玩意儿比你的拳头快。对了，以防万一，我在自己的社交账号上设置了定时发布。如果我出了什么意外，今天晚上12点。关于你的一切都会被公之于数，到时候国安的人来找你喝茶，还是749局的同事来清理文虎，我可就不知道了。兄弟，不，大哥，你听我解释，我不是汉奸，我是被逼的，他们用我老婆孩子的命来威胁我，我没办法呀，我做这些都是为了保护我的妻儿。我说了，不需要解释，我不管你是被逼的还是自愿的，都跟我没关系。现在你只需要帮我办一件事，办好了，今天的事就当我没看见。网上那些东西我也会删除，从此以后我们再无瓜葛。你想让我做什么？带我进入749南陵分部，找到那口石棺，而且必须赶在4号天亮之前。进去。你知道这里面是什么吗？那玩意儿有符会，进去的人会嘎的。我当然知道里面有什么。开门！你疯了，这是在送死！开门！这石棺没有辐射，但是它会释放一种特殊的磁场，扰乱人的心智，放大你内心所有的负面情绪，恐惧、愤怒、绝望，直到你彻底疯掉。这些都是749局研究多年才得出的结论，这小子竟然知道得这么清楚。果然很快就感觉到精神一振，就像喝了5瓶红牛。石棺的盖子和石棺本身是有缝隙的，不会憋死。我要躺进去。什么？从现在开始，我会在这口石棺里待上2天。这2天里，只要没人发现我，2天后，不论我是死是活，你的那些东西，我的伙伴，就会全部删除。你的秘密，将永远是秘密。我凭什么相信你？你的伙伴？万一……你必须相信我，因为你没有别的选择。好，我帮你。
现在还有后悔的余地。开弓没有回头箭，何况这是我必须要做的事。记住，后天来接我，封盖吧。你是为哪个国家、哪个组织效力的？我为全人类。还好我提前做了准备，包里有吃食。为了解决生理问题，我甚至还穿上了成人纸尿裤。只要精神能扛住，坚持1-2天，活到5号之后，完全没问题。冷静，冷静，王聪，坚持住！自己控制不住自己的思想了，怎么办？不能去想这些画面。都是幻觉。挺住，一定要挺住！只要挺到明天早上，石棺就会被运上飞机，送往1号庇护所。只要能活过5号，这一切的折磨都是值得的。杀了他们，都该死！血，更多的血！奶奶，坚持！放我出去！放我出去啊！快点，赶紧装车！这东西邪门的很。等一下，你听，石棺里面好像有声音。原来这就是疯了的感觉，真是一场噩梦啊！那口石棺太恐怖了，如果不是最后那道灭世白光，真是不敢想象，灭世的白光居然还有净化的作用。老子这次可是有备而来，古有关羽下棋刮骨流伤，后有零零枪看片取子弹，今有我王聪听小说克服疯癫。话说八戒那头可就惨了，怎么才过去3小时不到？啊！哈哈，上飞机了！这玩意儿是会累积的。啊！不行，再来一次，趁着还有点意识。原来如此，总算是摸到一点门道了。用乙醚醚来对抗石棺的侵蚀是可行的，但昏迷时躲过的疯癫并不会消失，而是会累积起来。等我醒来之后，连本带利的一起爆发。不过，我的精神抗议好像也在一次次回结中增强了。成功了，外面已经没有了动静，石棺已经被运进了1号庇护所，没被发现，没被发现。真费劲！我终于成功进来了！我操！我他妈自己把自己暴露了！这什么鸟不拉屎的地方？这是把我给流放了！
还好没把我手机给收走，就差一点点，就差最后不到1个小时了。这么厚的雪，操！人没死还摔个半死不活。我他妈运气真好，跳崖没死，被白光淬体还是清醒的。怎么自己越来越神经了？我成功了！差不多了。来吧，最惊心动魄的时刻到了。妈的，有点疼痛，不过我刚好能忍受。成功了，怎么没有灼热感了？我操，着烧感完全没了，只是身体发红，最多就脱层皮，简直无伤大雅。我没死，我还活着。活过第一步真的好难。喂，有人吗？开门！我是恐怖分子，外星人来了！给老子开门！喂，这隔音效果也太好了吧！警报是白光降临之前就响了的，监控室里的人肯定看到了我，而且那道白光穿透力那么强，没道理就因为这道铁门就让我幸存，而外面的人全死了。所以，外面的人应该都还活着，只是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，比如对抗外星人。外星人这么屌，不可能还来枪战吧？如果真要打，瞬息间就能秒了庇护所这些人。我藏在仓库里，肯定也会被立马发现，还得靠自己。我去你的！我操，这么硬！嗯，有猫？哪里期待了？骗人的吧？不对，这里存放的可都是749局收集来的奇物，说不定就有能帮助自己脱困的东西。别找了，没吃的。从5号一直被困到了6号，外面依旧没有任何动静。包里带的压缩饼干和水已经吃完了。喂，你抓那个干嘛？这里不可能有老鼠的。难道你有灵性？哈哈，天无绝人之路啊！哈哈，也不知是哪个傻逼工作人员，搬箱子的时候图省事，直接把通风口给堵住了，这还通个毛的风！哪来的人？还有人跟我一样的死啊！穿着白大褂，难道是研究人员？他们都疯了。喂，
你们谁还没疯？应该不会主动攻击人。呵呵，浪费表情。好恶心！我去，怎么砸了个这么大的窟窿？这里的保安没有枪的吗？算了，电棍也行吧。这里看样子是宿舍区。啊！我去！啊！什么鬼？我操！这电棍没电吗？没招了！我去！我打死你！来 PK 啊！我他妈让你过来！我他妈让你过来！天！哈哈哈哈！好，好，好，来呀！谁怕谁？还有谁？哈哈哈哈哈哈！哈哈哈哈哈！好汉不吃眼前亏。得快点，再快点啊！这破电梯！你老子松开！你老子松开！刺激，真他妈刺激！外星人横扫人类来了，这些尸体怎么死法跟下面那层的人不一样？这是……啊！我操！那他妈是冲锋枪！完蛋了！冲锋枪！哈哈哈哈！真他妈带劲！终于知道被打成马蜂窝是什么感觉了。这次死的有点冤，都熬过第一波了，结果没看到外星人，反倒是被同胞给突突了。上一次没有经历完全版的淬体，现在的精神状态不是很好。如果是再硬着头皮往石棺里钻，估计这次在路上就疯了。得让白光再洗洗自己，再去1号庇护所复工，正好找赵刚聊聊。事儿就这么个事儿，教授你消化消化，分析分析吧。你说1号庇护所的人全部疯了？对啊，我还杀了几个呢。教授，别怕，我就是有点累，脑子不太清醒，但不咬人。你看起来状态很不好。是不好，那石棺折磨了我多少次来着？每次接近20个小时，那感觉简直爽歪歪！哈哈哈哈！你成功了，你抗住了石棺的侵蚀。机操物六，石棺的事儿就不提了，我们就分析1号庇护所里的事儿就好了。按照我的推测，1号庇护所里白光被削弱了，所以这种摧毁又不是单纯的毁坏神经元，白光似乎抹除了人的超我和自我，只剩下了最原始的本我。本我遵循的是快乐原则，有欲望，有冲动，有破。那为什么你没事？而且你还在石棺里待过，按理说你应该比他们疯得更厉害才对。
或许是我神经元在被石棺折磨中产生了变异。或许是我神经元在被石棺折磨中产生了变异。有这个可能，不过还有一种可能，你每次重生都会经历白光，或许你对白光也产生了抗体。如果能搞清楚你大脑里的变化，说不定我们就能找到对抗白光的方法。对抗白光？算了，我可没那么理想主义。且不说这其中还涉及了重生这种关于时空的东西，就算只是研究大脑，当今地球对外公开的科技对大脑研究也不多。反正这次回荡本来就是为了休息，为了等死，那不如做点有意义的事。教授，需要我做小白鼠吗？你不怕？怕个锤子，打麻药就行。小李，放下手中所有事情，晚上12点半去卓越实验室等我。小张，我这儿有点急事儿，晚上走吧，时间不多了。好吧，完全看不懂。准备的怎么样了？ FMI 和 PAT-CT 都已经预热完毕，可以开始了。好，实验开始。小王，躺好了，克制一下，不要笑。那种感觉怎么又来了？给他注射镇静剂和示踪剂。美女，轻点啊，我怕疼。开始吧。脑活跃度是正常人的3.7倍，杏仁户、前额叶皮层。天哪，这些区域的神经元连接密度简直不可思议！快，记录下来。我说，你们这是要把我从里到外都研究一遍吗？抓紧时间啊！快了，就快结束了。时间不多了。怎么了？还是没突破性进展？现在还有最后一项。什么？开颅，直接观察大脑皮层的活动，这是最直观的方法。你确定愿意？裤子都脱了，你还问我愿不愿意？对了，记得把实验的关键结果告诉我，不然我这颗脑袋就白开了。我知道，我会尽量不去破坏你大脑的关键部位，只做观察和微量取样。但你的大脑结构太特殊了，我不能保证一定不会有损伤。老师，这绝对不行！活体开颅实验风险太大了，而且这是违法的，我们没有相关的授权和手续。是啊，赵老师，这要是出了事，我们都得负法律责任了。一切后果我来承担，你们只需要帮我打下手。小王，麻药打下去是全麻，你会暂时失去对身体的控制。不过我会在7点左右把你唤醒，到时候可能有点痛。来吧，就是人活着，但动不了，随便你们切。怎么感觉自己的四肢像是灌满了铅，越来越重，越来越不听使唤？怎么回事？我脑子怎么还是清醒的？怎么还说不了话？完犊子了，不是全麻吗？我这大脑有抗药令吗？还好麻药还是有用的，肉体的疼痛大部分没有传递给大脑。怎么回事？赵刚怎么了？你疯了！组织不是说4号之后就不用动手了吗？你怎么还……这么好的机会，为什么要放我？万一组织改变主意了呢？东西我都带来了，正好用得上。
别废话了，赶紧把他抬上来，动刀。组织动刀？这2个人是汉奸？草了！妈的，无语了！本以为人家意难平，结果成了自己意难平。怎么到处都是汉奸走狗啊？老子要是能动，非得把你们的脑袋拧下来！别愣着了，把他推下去，把赵刚弄上来。妈的！操！怎么到处都是汉奸走狗？咦，我怎么感觉脑子清醒了这么多？难道是脑花掉出来了，然后又没完全掉出来？所以回党的判定没有立刻处罚，自己就以这种半死不活的无意识状态，一直挺到了7点21分，被那道灭世白光又给淬了一遍。哈哈哈哈哈！妈的，老子这运气真是绝了！哈哈哈哈！这么说来，自己还得感谢那2个汉奸走狗不杀之恩。呸！等老子搞定了外星人，下一个就弄死你们！应该没人看见吧？得赶紧解决了。耗时1分钟，老子就1个字：帅！这还是我第一次拆组手枪，只是在手机上提前看了下教学，就1次学会了。哈哈哈！老子从废柴流变成天才流了！哈哈。早上7点30分，第一波白光已经过去了。哈哈，我现在已经可以不用提前出来了。上一次我等到6号才找到通风孔出去，结果外面的人要么疯了，要么没了。这一次我5号就出来了，倒是要看看外面什么情况。万事俱备，开干！怎么感觉有种掌握了通关秘籍玩游戏的感觉？还好，来得不算晚，这次提前了1天。果然情况不一样。妈的，这就来了！这就是上次把老子打成马蜂窝的人。原来不是屠杀没开始，是这个家伙在慢慢杀人。这群人连求生的本能都没了吗？小样，还跟我比速度？哈哈哈哈哈哈！几记？哈哈哈哈哈哈！有枪在手，天下我有！哈哈哈哈！我是不是有点太残忍了？反正他们早晚也是个死，现在不过是提前解脱了。我这算是行善啊！我可真是个大善人。还有没有喘气的正常人？有的话举个手，让我看看。既然找不到清醒的幸存者，那么现在唯一的目标就是从这里出去。我倒是要亲眼去看看，外面的世界究竟变成了什么样子。外星人究竟他妈的几条腿？老子 TM 傻眼了。大门在哪里？出口呢？我直接去找建筑图纸不就行了吗？找到了！这里有紧急逃生通道，去看看。
给我开！给我顶开！我炸死你！真服了，气死我了！这个庇护所，简直就是一个从内部无法打开的铁王八。2天的时间就这么白白浪费了。地震了！情况不对，这根本不是普通的地震。我的！哈哈，砸不中我！TM 的不带这么玩的！这次司法兴起，要被活埋了，我没救了。来吧，来吧，赶紧砸死我！庇护所的顶部就这么凭空消失了。庇护所的顶部就这么凭空消失了。啊，这就是外星人？原来是12条腿。呵呵，躲过了灭世白光，却躲不过章鱼的定点清除。老子拼死拼活在庇护所寻找出口，结果只是为了看一场更盛大的死亡直播。这算什么？一点机会都不给人留啊！他妈的，真惨啊，王聪！哟，下来打个招呼。还没结束。离谱，太他妈离谱了！脑袋都没了，按理说连形成记忆的器官都没了，我又是怎么看到那个画面的？或许这根本不是记忆，而是基于那种终极恐惧自己脑补出来的临终场景。精神抗力再大又有什么用？人家直接物理摧毁。鸡，大半夜的不睡觉，明天还要上班呢。妈的，拯救不了世界就算了，老子他妈的还落下后遗症了。教授，明天就是世界末日。我去过七峰山庇护所，也去过藏区1号庇护所，但是都没有用。就算躲过了第一波灭世的白光，我们最终还是会被那些章鱼怪给杀死的。这怎么可能？这不符合什么？不符合物理定律吗？教授，别天真了，
人家都能跨越星系来咱们这儿，你还跟人家讲地球上的物理定律，你不觉得可笑吗？你为什么老是笑？这应该算工伤，教授，工伤。对了，差点忘了告诉你，你的那2个宝贝助手，好像叫小李和小张的，是什么组织的？应该是汉奸。有次回岛，他们似乎还要对你做出什么邪恶的手术。不过呢，现在想这些已经没有任何意义了。老板，给我拿点酒来。好嘞，您稍等。拯救不了了，毁灭吧，赶紧的！我有新的发现，跟我走。小王，我有一个猜想，你不是说在某一次回产中听到了我的2个助手小李和小张的对话？没错，他们其中一个人说：“你疯了，组织不是说4号不用动手了吗？你怎么还……”对啊，一个字都不会错。我现在记性好的可怕。4号，为什么是4号？因为5号外星人就来了，所以这个组织很有可能也提前知道了外星人到来的准确时间。再加上他们绑架科学家，并且还有那句毁灭你，与你何干？我不得不怀疑，这个所谓的组织很可能跟那些外星人有联系。他们出卖了人类文明的信息，我不知道他们是合作，是投降，还是被控制。但无论如何，这都是我们目前唯一的突破口。我们对那些东西一无所知，他们的科技，他们的目的，他们的弱点，我们什么都不知道，这才是最绝望的。但现在我们找到了一个可能的中间人，一个可以撬动情报的支点。你的那2个助手？没错，他们就是我们撬开这条缝的第一个蛛离点。你想怎么做？说吧，需要我做什么？抓起来，神！我们需要知道他们组织的一切，他们的头目是谁，他们在哪里活动，他们的联络方式，他们的目的。现在时间不多了，这件事只能等你下次重生后。不，现在是4号晚上，距离世界完蛋还剩下8、9个小时。择日不如撞日，就现在干吧。对了，赵教授，我问你个事儿，你敢犯法吗？绑架、非法拘禁，还有刑讯逼供，这些你都敢做吗？还有其他选择吗？哈哈，好，老赵，拯救世界我1等功，你2等功。要怎么制服这2个汉奸？首先，地点就选在卓越实验室，那里隔音很好，主实验室只有1个门进出，只需要你把他俩约出来，然后趁2人不备，直接制服。老师，这么晚了把我们叫过来，到底是什么紧急项目？就是啊，老师电话里你也没说。涉密了，不能在电话里说，一会儿你们就知道了。这是我们实验的志愿者王聪，你们先给他大脑做一下检查，我去拿个东西。去到大门口，把实验室大门给打开了一道缝。麻药。啊！你干什么？放开我！小王疯了，小李，快去拉开他！王八蛋，放开他！嘿嘿嘿，香，真香。老师，你干什么？打歪了，我这次不会歪。哈哈，搞定！小王，你故意的吧？
哈哈，最后一点时间了，我加餐吃点豆腐怎么了？反正你的保镖会出手的。姓名、年龄、组织之号、上线是谁、据点在哪儿，所有事情一件一件说清楚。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老师，你们这是干嘛？老师，他猥亵我，你快救救我们啊！你们是境外组织的吧？什么境外组织？我们只是普通的学生啊。对啊，老师，你是不是被人迷惑了？老赵，你会审讯吗？不会。你不会，我也不会，那就先别审了，直接上刑吧。男的直接小刀开菊花，女的我就使用美男计。我全都说。别慌呀，宝贝儿，还没到你的美男期。我们只是外围成员，我们只是负责收集情报，听从上面的命令。上面是谁？我们不知道，我们的命令都是单线联系。真一点不知道？好像姓贺，是749的。贺维忠，这老小子演我！妈的，终日打雁叫雁啄了眼。老赵，这次时间确实不够了，等下次睁眼，老子第一件事就是去把贺维忠的底裤给扒出来。你们组织是否与外星人有联系？什么外星人？老师，我真的不知道啊，我从来没听说过什么外星人。在我的认知里，他们那个组织更像是一个邪教。邪教？没错，这个组织定期给我们打钱，1个月20万美金。这么多钱，你们的价值在哪里？组织的近期任务只有一个，收集大脑，而且不是普通人的大脑，而是像你这样的顶尖科学家的大脑。我门口的背包里面有个黑色丝绒盒子，这个是他们给我们的东西，可以把大脑装进去，或许你们可以研究一下。早上7点19，窗外的天色已经亮透了，没时间了。下次你准备做什么？下次睁眼，我会去南陵市找那个姓贺的老东西玩玩。朱哥，别站岗了，快过来看。你怎么知道的？我重生啊！不然你以为你保护的这个老学助为什么会跟着我发疯？外星人会干什么？会杀死全人类。下次你可以叫我全名骆竹君。我胡汉三又回来了，哈哈！老贺，洗干净脖子等着，爷爷来了。我不认识你。我不认识你。老贺，我知道你有一本书叫《战争与和平》，我还知道这本书后面有什么，要不我们谈谈？进来吧。老贺，你觉得2米之内是枪快还是你快？你是谁？你到底是谁？快跑！他手里……别动，别乱来，有什么事好商量，别伤我老婆。老贺，虽然你不认识我，但是我很了解你。我只问你一件事：你们那个组织费尽心机收集科学家的大脑，到底是给谁的？外星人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什么大脑？什么外星人？你想好再回答我。我这人有点疯。
我真会杀人，我真的不知道。我承认，我贪了些钱，我出卖了一些局里的机密文件给境外势力，但我真的不知道什么大脑啊！这不是我要的答案。明明啊！贺维忠，我再问你最后一次，你和外星人到底有什么交易？如果不说，下一个死的就是你老婆！我要杀了你！我跟你拼了！为什么？全家都死绝了，你为什么还是不肯说？外星人是你爹吗？值得你这么保密？你不懂，你不懂。没跑了，这就是大鬼，即使牺牲全家都不愿意暴露。信念到底是什么？贺怀忠骨头是真硬啊，哪怕全家死绝了也不肯吐露半个字，那是基于他的信仰和认知。如果让贺怀忠忘记自己的信仰和身份，或许他心底的秘密就能说出来了。周末，你的异能要立功了。麻烦退后一下。哎呦，其他人都可以那边过，我这离得10万8千里，科学家了不起啊，凭啥有特权？因为你身上有血味。骆诸军，你看人真准。你叫我什么？骆诸军。解除警戒。你想见教授？对。跟我来吧。为什么？当你能坚定地说出这3个字时，你就是我值得信任的人。我相信你，所以我能帮你做什么？老赵，我问你个专业问题，那个叫周末的，他的消除记忆能力到底是个什么事儿？他的能力本质上是一种高强度的精神力辐射，通过特定的脑波频率，阻断甚至擦除短期记忆的神经涂装连结。不过现在科学无法看清本质的，就是他的精神力辐射是怎么回事。精神力透支了，若是硬行使用，或许会烧坏脑子。我们没有这样实验过，具体这得问他本人了。你说你去过1号 B 所，那应该见过749局的局长。如果你能拿到749局调动授权文件和口令，就可以调动其人。老赵，我是重生，又不是穿越，我没法带文件回来啊。口令可以背，至于文件格式、印章细节，那些都是死的。只要你描述的够精准，我就能大致还原出来。临时骗一下人是没问题的。老赵，你咋这么聪明？那749局局长是谁？我去找他。你肯定认识，他经常上电视的，他就是刘大将军。帅哥，你这发质有点干，长期下去容易分叉断裂，要不要做个深层护理？要。那我再根据你的脸型和气质，给你设计个新发型，保证让你帅出新高度。好，帅哥，看你也是个讲究人，不如办张咱们的会员卡吧。最近店里搞活动，优惠力度特别大。办。那要不今天直接充个值，新人新卡首次充值可以享受全单7折的骨骼优惠。充。帅的一匹啊！不得不说，这手艺确实可以。那是。对了，我今天在你这儿消费了这么多，算大客户了吧？晚上请我吃顿饭，
不过分吧？当然愿意了。消费20万，就为了让我请他吃饭，这家伙不会是看上我了吧？小意思，走，哥带你去吃这附近最好的火锅。周哥，我其实早就认识你了。怎么，帅哥，你之前来过我们店？我这记性，该打。不，你相不相信，我是从未来重生回来的？未来就在后天，12月5号世界末日，外星人入侵。兄弟，你认真的吗？咱俩吃的是番茄锅，不是番茄小说啊！我没开玩笑，不信你现在打开手机，查查今晚的彩票开奖号码，我报给你。我知道你的初恋叫小雅，高中那年夏天，你在学校后山为她弹了一首《晴天》。我还知道你是749局的人。这可是机密啊！这个人有问题，不对劲。哎呦，我先去趟洗手间，你等我会儿啊。周哥，我给过你机会。周哥，说好请我吃饭，你他妈跑单了，那就别怪弟弟我不客气了。大哥，我现在去买单还来得及吗？晚了。别装了，我知道你醒了，再不醒我可要捅你了。大哥，你究竟想怎么样？你到749局就应该知道，我们这种外围的奇人其实就是普通人，我根本接触不到什么国家机密。你要是要什么信息，或者是想绑架勒索，你应该去找那些50岁以上当官的奇人吧。我不需要机密，我只需要你帮我做一件事。什么事儿？我要让一个人彻底消除关于自我身份或者是信仰的记忆。大哥，这什么玩意儿啊？我初中文化听不懂啊。就比如说我是间谍，让我忘记我是间谍。哦，这简单，下周我帮你。不行，我要在5号天亮之前。大哥，我是真不行啊，我前2天刚用过一次，现在一滴都没有了。拼命呢？拼命也不行啊，这是生理极限，不是我想不想的问题。是吗？拼一个给我看看。别叫了，这里隔音好，没人听得见。我查过资料，像这种流速，如果不止血，10来分钟你就会死。所以，你现在有不到10分钟的时间考虑，到底能不能拼命完成一次？能，我能。来，那先现在立马对我使用，让我忘记我是个重生者。大哥，我真的做不到啊！看来是真不行。周末这技能 CD 太长，如果强行使用，估计是试试就失业。周哥，不好意思了，委屈你再待一天。放心，明天会有外星人来救你的。我的房间不需要打扫。好的，先生。老赵，周末确实不行。猜到了，还有一个办法，我在会议室等你。大部分的东西你来之前我已经和他们说过了，这2个也是749局的奇人，他们的技能或许对你有很大的帮助。所以你们的技能是什么？我有超级第6感，能感知情绪和吉凶，而我妹妹的精神力比较特殊，具有很强的穿透性和破坏力。我和她只要距离足够近，我们的精神就会自动连接。说吧，需要我们做什么？我们会尽可能的去帮你。这幸福来的也太突然了，本来还想着去1号庇护所偷文件，
骗后马搞得跟碟中谍一样，现在有了这强力辅助，事情好办多了。我想请你们帮我让周末……等等，先去雅云大酒店，再迟些那家伙恐怕没了。44，淼淼，完了，在女神面前了，不活了，不活了！行了，别好了，赶紧去厕所洗洗，换身衣服。赵教授有个理论，精神系的奇人之间可以产生共鸣。我和苗苗一会儿用我们的精神力强行撬动你的精神，试着给你的能力补充燃料。那会有危险吗？没有。有。我的意思是，我可以回档，一切都会重来，所以大家都不会有事的。来吧，我准备好了，早死早超生。怎么样？需要人工呼吸吗？滚！那成功了吗？要问他，可以，我感觉我又可以了。凌晨5点了，距离天亮还有2个小时。可惜，时间先演习。既然实战来不及，那就只能先演习。来，别光说不练，对着我来一发。啥？拿我做实验啊！我要亲自体验一下你的手艺，看看是不是真的那么灵。别到时候关键时刻掉链子。这王八蛋把老子折腾得这么惨，现在居然主动送上门来求虐。行啊，你要试试吧，我把你脑子里的记忆全给你抹了，把你变成个二傻子。行。既然大哥有这要求，那我就恭敬不如从命了。不过大哥，这玩意儿可能会有点疼，你忍着点儿。来吧，随便你整。怎么了？我还没喊疼呢。你叫唤个什么劲儿？大哥，你是个什么东西啊？周末，不是你骂谁呢？不是骂你，你的精神世界太恐怖了。我们这种精神系奇人虽然功能不同，但原理差不多。刚才我的精神力刚一进去，就感觉像是跳进了一个绞肉机里。你脑子里全是那些疯狂的、暴躁的、混乱的念头。如果我再强行往里钻，首先疯的一定是我自己。行吧，算我牛逼。既然自己不行，那就只能换个小白鼠。你看什么？别打我主意。就他了。为什么是我？凭什么不是他？因为你比你姐姐更勇敢。那倒也是。周末。能不能把昨天我们在会议室的聊天内容记忆给抹了？简单，那是短期记忆，而且情绪波动大，擦掉很容易。等等，你俩不是有那个什么 WiFi 共享吗？你在这儿刚擦掉，你又给他传回去了。那叫精神共鸣，只要离得远点，超过20米就行。行，那你出去，去过道上待着。搞定。美女，还记得我是谁吗？不记得。你是谁？我们昨天在会议室里见过面的。昨天我一直在家打游戏啊，根本没见过你，也没来过酒店。我是今天被我姐那个神经病叫过来的。行啊，周哥，手艺不错，这下稳了。别，叫我小周就行。怎么样了？
完美，一切准备就绪，只要等下一次回档，就能按部就班的操作了。哎，小周，下次我重生回来找你，怎么才能让你少受点罪，痛痛快快的跟我走？如果真有下次，直接甩出一本明珠式的房产证，最好是内环的大平层，我绝对哭着喊着跟你走，赶都赶不走。你倒是想得美，我他妈自己都还租房子住呢，上哪儿给你弄几千万的豪宅去？算了，到时候我还是直接拿枪抵着你的脑门吧，我看你走不走。别呀，大哥，咱们能文明点吗？实在不行，给个首付也行啊。至于他俩，在来的路上就说好了，只要能说服了姐姐，妹妹就会跟着相信。行了，各位，来看外星人。操！真的，居然是真的！我的感觉果然是对的，那种心悸，那种绝望，原来真的是末日。姐姐，你是大笨蛋，你没时间骂回来了。各位3号见，回档。你好，749局奇人瑞思思，我是王冲，我是重生者4号，会有外星人毁灭地球。我信你，我的第六感感应到了，我现在打电话叫孙淼淼过来。我先去车站取枪，我们在周末工作的理发店集合。好。749的同事怎么会亲自登门，而且还是女神李思思？难道是？还以为国家早把我忘了。什么事啊？这里人多口杂，跟我来。什么意思？听话吧。听话，大哥，我跟随你一辈子。不用你跟随一辈子，跟我们走一趟，帮我办件事就行。好嘞，哥，您说去哪儿就去哪儿，上刀山下火海，我周末绝不皱一下眉头。谁呀？你们怎么来了？老贺！哎，这届队友真难带。你真开枪啊！李思孙淼淼把他老婆拉到一边去。哼，老贺！老贺，我赶时间，咱们直奔主题。你们组织和外星人到底有什么勾当？我不懂你在说什么！你们私闯民宅，还持枪伤人，你们疯了吗？周末，该你了。那个，大哥，有个事儿我得先说清楚，我的能力是记忆抹除，不是记忆修改。我也不能像搜魂术那样直接读取他的记忆，我只能让他忘记某些事儿。万一他还是不知道，可不关我的事儿啊。只要你抹除他心中最坚定的信仰，我自有办法。老贺，对不起了，我也是被逼的。好了。你是谁？放开我妻儿！
说出你们组织和外星人的勾当，不然……你敢动我妻子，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！我数到3，1、2，你就说拿这些大脑给外星人是干什么？我不知道，这个我真想不起来了。你们怎么交给外星人？明珠市郊区的蓝笋山，地下有个洞穴，那里被改造成了一个特殊基地，里面有一种装置，只要把装有大脑的收集器插上去，就算交给他们了。妈的，哪个热心邻居报的警？你们敢不敢帮我拖延点时间？敢。我也敢，大不了跟他们拼了。不好意思啊，周哥，你肯定是不敢的。啊？啥意思？看不起谁呢？你也先下线吧，这轮没你戏份了。一会儿别袭警，直接投降就行。教授休息了，你走吧。骆竹君，又见面了。你叫我什么？骆竹君。行，我带你进去。赵教授，我是王冲，一个时间循环者。大概就是这样。我相信你。假设贺维忠没有说谎，那么与外星人唯一的沟通方式就是上传大脑。老赵，我懂了，其他人献出大脑没有用，因为无法传回信息，无法拯救世界。那么就只有我自己了。行吧，行吧，这个计划就叫举头望明月吧。听你这么说，根据我的地理方面的造诣以及其他线索，我排除了2/3的区域，只剩1/3需要去探。其次就是怎么进入问题。按照贺维忠所言，里面有10名常驻人员，都是全副武装的。我有试错成本，但是要试多少次才能一个打10个？贺维忠、李朝琴、张木楚都明确表示过4号就不收脑子，也就是说我的窗口期只有3号这一天。不对，半天，满打满算这17小时。我得拿到大脑收集器，得找到蓝笋山基地，得打进其中，得让你来开颅，最后才是上传。太尼玛难了，这救世主可不是一般的难当。小王，你知道为什么爱迪生一生中从未说过放弃吗？因为他不会中文。老赵，别整那些虚的，我不需要鸡汤。你知道，算了，形容不来，还是回去睡觉。老赵，放心，我不会放弃的。走了。朱大哥，那个骆朱君到底是什么意思？骆朱君这个暗号只能用1次，如果你真的想知道，等你下次重生回来再来问我。请。搞得还挺神秘，吊我胃口。行，下回见，下回见。按照赵杠的推测，既然贺维忠坐车进去的，走路只走了不到1个小时，那肯定要有公路。整个蓝笋山有公路地方，基本都是围绕景区的，还有2条路穿山而过，所以这景区附近和道路附近是重点盘查区域。罢了罢了，正好好久没爬山了。干什么的？可恶的偷笋贼！别跑！别追我了，我没偷笋。以后上山
我可以不买票了。这次回党纯粹来旅游，下次再来吧。上次发现的小路有几十条，都还需要一一深入排查。是个女人的声音，那个方向，正是刚才那对小情侣去的方向。是雪。既然这里有人清理现场，说明基地就在附近。这路越来越难走了，怎么荒得这么厉害了？到处都是藤蔓荆条，也不是平路，白天都不好走，更别说这大晚上了。这里视野虽然开阔了一些，但前面的路却断了，应该是一面直上直下的陡峭石壁。这颜色怎么是一团，一点也看不出细节。入口应该就藏在那些藤蔓后面。有人。枪法真烂，都没爆头。位置找到了，怎么样打进去？靠自己肯定是不行的，得摇人。目前为止，最好说服的人是朱军，只需要3个字。其次是双胞胎姐妹，只要见一面，让他们的第六感感受一下就行。最后是赵杠，需要好好坐下来聊1-2个小时。至于周末，到目前为止，他们都没有在5号之前完全相信过自己。我的第六感告诉我，我应该信你。虽然你的精神世界很恐怖，不过呢，拯救世界也太刺激了。我现在就打电话喊孙苗苗过来。等会儿我们就去市政府找朱军。骆朱军，是你叫的骆朱军？对，我有件事想请你帮忙。说。我发现了一个组织，想请你帮我捣毁它，能耽误你半天时间吗？是拐卖儿童的团伙，还是贩毒集团，或者是传销窝点？比那些都刺激，是一个反人类组织。对方有多少人？核心战斗人员至少10个，全副武装，有消音器，受过专业训练。我可以试试。这特妈到底是什么神仙代码？连去杀人放货这种要求都能答应？如果让你去搞空部洗净、炸大楼，你也去？没有那么多如果，而且我相信你不会。行吧，算你会聊天。等我2分钟。就1把，不够分啊！你们又不会用枪，给你们也是累赘。先说好，我不一定能保证你们的安全，也不一定能成功。放心，早晚会成功的。上车吧。你们等会儿，我去取个快递。怎么样，帅不帅？哇塞，帅呆了！还行。你哪来的枪？
你们国安在车站储物柜放的诱饵，这你不知道？我是说，你是怎么知道他在那里的？我说我是从未来回来的，专门为了拯救世界，你信吗？信。王聪，你都知道换衣服，怎么不给我们准备？这样其实挺好看的。我看你风油精吃多了。什么意思？净说风凉话。嘘，有危险靠近。这两姐妹的感知能力也忒慢了一点吧？真要实战，早就被嘎了。你们什么人？怎么跑到这里了？这 TM 就是高速公路上杀过自己的组织人员。两位大哥，别害怕，我们不是什么好人。你枪法这么准，很难吗？这不有手就会？这种鬼话王聪也说得出来。不过，这小子或许真是从未来回来的。朱哥，一人一个，这玩意儿好使。两位美女，估计你们这局要下线了。来人了，快隐蔽！打！你朋友死了，辅助太惨，下把不带了。走吧，还没完呢。小心，他们外面可能有生命探照器啥的。之前我往前爬了5米不到就被……操他娘的！TM 的疼死我了！妈的，疼死我了！总共6个，都杀了，我尽力了。朱哥，就因为那3个字，搭上你的命，值吗？我不知道。老子也快了呀！师门竟然是虚演的。下巴，我要吃鸡。这次应该能通关了。那两姐妹纯属累赘，根本不适合这种高端局。不过既然要通关了，那就还有个重要道品得拿。借你东西用用。大哥，你早说啊，我直接给你就是。行，下次来我先说了再揍。朱哥，注意听我提醒，3点钟方向树上，7点钟方向草丛里，蹲下。你怎么知道的？这简直就像是开了全图卦一样。我开了天眼啊！朱哥，还能打吗？里面还有2个，一个拿冲锋枪对着门，一个没武器。你都开了天眼，要是还打不过，那就真说不过去了。
这个组织的人也在搞研究吗？快过来看！上传装置应该就是它了，哈哈。我相信你。距离4号窗口期还有3个3半小时，来得及。老赵，快来吧，我给你发定位，记得带手术刀和麻药。哟，老赵来了，别惊讶，别感叹，快进来，我们抓紧时间。这材质，这种能量回落，完全不符合现有的物理定律，这是神迹呀！小王，你说，外星人真的会毁灭世界吗？万一，我是说万一，并没有什么末日呢？老赵，看来你还不是完全信任我啊！我使了30多次，5号的末日不会迟来1秒钟。行了，别磨叽，这玩意儿怎么用？我之前电话里都跟你说清楚了吧？知道怎么上传了吗？有几个猜想？别猜想了，先挖我脑子，挖出来你慢慢试。来吧，老赵，别客气，别因为我长得帅就怜惜我。小王，你想清楚了，这可不是闹着玩的。我带的东西可不全，而且这种野外守住环境，感染风险极大。老赵，我脑子都不要了，你给我说感染？咋的？我还能被外星人送回来不成？赶紧的，麻药多打点就行。好。和上一次开颅一样，我依旧没有失去意识，还可以听见声音。应该是大脑和身体完全分离了。这意味着我已经在那个小小的收集器里面了吗？有点神奇。在这里我感觉不到时间的流逝，五感全失，这比那一遍遍的死亡回岛还要可怕。要炸了，要裂开了！什么巨头望明月？我现在低头思空乡了，我只想回到地球，只想一死了之。草回来了，既然回到了，那就证明大脑送上去，但是外星人没有保管好。总之就是把自己搞死了。至于他们到底做了什么，都不知道。没有眼睛看，没有耳朵听，没有触觉感受，我又没有修仙小说里的神识，我能获得什么信息？纯纯的白给。这次巨头望明月计划宣告失败。我是意志力变强了，还是我他妈习惯了？我觉得我要去看看心理医生了，我不得劲儿。请坐，我是林静，你可以叫我林医生。说吧，你怎么了？有什么困扰？林医生，我很压抑，很烦躁，很绝望。现代人生活节奏快，压力大，感到压抑是很正常的。怎么压抑？能具体说说吗？是工作上的还是感情上的？都不是，具体原因说出来你肯定不信。反正现在我想骂人，但是骂不出来。那我们就来尝试一下宣泄疗法。闭上眼睛，深呼吸，想象你现在站在一个空旷的山谷里，周围没有人，只有你自己。你可以对山谷大喊，把你心里所有的垃圾、所有的不满、所有的愤怒全部喊出来。在这里，你是自由的。来，试着发出声音。对，不管是笑还是哭，或者是怒吼，都释放出来。黄先生，别笑了。嗯，什么情况？真难听。你对林医生做了啥？大哥，你用脑子想想，这像是我做的吗？这是遭遇恐怖袭击了，声波武器。林医生是因为给我做治疗受的工伤，这算医药费和精神损失费。
难道老子这一趟飞船之旅因祸得福，觉醒了什么超能力？我再试试。操！一次性超能力，有个卵用！这事儿太蹊跷，必须得搞明白。如果要论科研，赵刚是最佳人选。你是说，你已经去过了那个外星飞船，还把大脑上传了？去了一次。怎样？不怎么样，因为没有五感，所以没有得到任何有效信息。不过今天我去看心理医生，想疏导一下情绪，结果突然放肆地笑了出来，不仅把屋里所有玻璃窗户给震碎了，还把人家医生给震晕了，七窍流血。但我后面再去详编尝试，怎么笑都没法复制了。小王，拿茶杯。我不喝茶，我是说让你拿。就在这儿拿。老赵，你没事吧？我和桌子隔着2米远，我的手又不能变长，我怎么拿？变魔术吗？或许你可以的。难道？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捡来，嘿，背来！我操，这是……果然，你出现了精神磁场，而且异常强大。我也变成了奇人。你说的那个心理医生受伤，不是笑声分贝高，是你情绪极致宣泄，精神力随笑声爆发形成冲击波。笑不是关键，是精神磁场延展。原来如此，那我再试试。起，走你！过来！这种隔空取物太爽，比游戏开挂还过瘾。玩一会儿就精神抽空想吐，连板凳都挪不动，有屁用！老赵，外星人为啥给我这能力？不是给你的，是处理大脑时无意中激发的。好吧，749局多了个没用的奇人罢了。你不是拥有无限重生的能力吗？那你每上去一次，是不是就能激发一次？你都不问我为啥看心理医生，就让我再去。去那儿很痛苦吗？如下18层地狱。2点钟方向，树杈中间。11点钟，石头后面露个脚后跟，右边草丛，这老六趴着呢。我感觉我不用来呀，枪给你，你自己就行的。猪哥，我不行，还得是你啊。好孤独，那股毁灭般的力量来了。换做第一次，我可能已经崩溃了，但现在我还能保留一丝清醒。这些信息碎片，搞不懂。楼下已经乱成了一锅粥，哈哈，不需要再测试了。我的精神磁场强化了，而且强的不是一星半点。时间不等人，趁着那股风劲儿还在，再来。异常，我为什么会没明白这个意思？这是什么东西？异常的信息怎么越来越多？老赵，上去后，我感觉到了一股庞大的力量涌入脑中。这股力量中，我读懂了一个词：
什么词？异常。异常，没有发音，没有图像，而且还是外星人搞出来的。或许你的精神磁场已经强大到可以接受这种本源信息了。至于内容，很有可能是外星人检测到了你的大脑存在异常问题。毕竟你精神磁场异常强大，而且还会死亡回档。只要他们没有掌控时间，那就拿你没有办法。那你觉得他们发现我异常是会立马销毁，还是继续研究？如果我是外星人，我会把你当成一个疯子的大脑，然后销毁。哈哈，地狱，我又来了！异常的信息瞬间变多了，没有变化，和上一次一模一样。也好，也好，老子再也不去那里了。累了，真的累了。来吧，让我看看这4次前往地狱换来的力量，到底与你还有多少差距？快看，有人在飞！我操，超人！他是神仙吗？我人族有大帝啊！我们有救了！为什么每次翻过一座山，立马发现下一座令人绝望的山？这差距，呵呵，我的心好像死了。我甚至怀念当初疯魔的时候，现在像是一潭死水。对了，疯魔，或许我应该让自己疯起来。哎，先去找贺怀忠吧。你是谁？你对我们做了什么？老贺，别这么紧张，我也不逼问你什么，我只是想告诉你，你所谓的信仰只是一个笑话。你以为外星人会保你，会保你的家人，会保人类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不管你的想法是什么，我可以告诉你，外星飞船上是地狱，我上去过4次，他们把我折磨了4次，直到死亡。好吧，我承认，我违背了自己的信仰，违背了那自己的原则，我把国家一些保密信息卖给了境外的势力，我有罪。那就不要再有什么小心思了，等会儿帮我办件事，就当我们没见过。什么事？很简单，带我去南陵市749分部，我要在石棺中睡觉。好，我带你去。老朋友，我又来了。奇，感觉像是回到了家。我竟然会感觉在这里睡得很舒服。什么情况？怎么就过了2天了？这，你好啊，章鱼哥。这才是地狱该有的样子，爽二！来得好，给我死！这么硬，我还治不了你了。给我断！哈哈，还以为你们科技有厉害，还不是要用电线？等等，不是电火花，操，克苏鲁吗？机械章鱼有12条触手，断了1条，还有11条，只能继续周旋，寻找机会给它全部扭断了。10只、100只、1000只、10000只，单挑我都打不过，你们还来群殴，不讲武德！
来吧，杂碎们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哈哈哈！我胡汉山又回来了，哈哈，这个状态刚刚好，既有做人的感觉，又不会彻底失去理智，都不用白光淬体了。飞船打不过，章鱼不讲武德，还得去找老赵商量。老赵，别惊讶，别害怕，我们回家详谈。这……啊！刚才是怎么回事？赵教授被人劫走了。总耗时30分钟，比之前节约了半个小时。人前险胜，果然是最有说服力的。事儿就这么个事儿，我回档了40多次，现在人间无敌了，但是在外星人面前依旧是蝼蚁。就说接下来怎么办吧。让我消化整理一下，这信息量太大。都把枪放下。洛诸君，等一下，我有事想问问你。你叫我什么？洛诸君。是不是很惊讶？别惊讶，我只是想跟你聊聊。聊什么？我想问你个问题，你能回答我吗？问吧，只要我知道的，我就会回答你。为什么当我说出洛诸君3个字时，你会无条件信任我，甚至愿意为了这3个字陪我去死？你怎么知道我会愿意为你付出生命？你一定会的。那一年我15岁，村里发生了一次严重的山火，我们全家都在山上干活，被困在了里面。一个神婆无视山火走了进来，她说我命不该断，把我背了出去。等我缓过来的时候，才发现我父母没有被救。我求那位神婆，神婆却说消防员很快就会来了。可我知道村路难走，来不及了，于是我跪在地上求他。神婆让我发誓，若是今后遇到一个喊我时在我名字前面加上了洛字的人，一定要无条件答应这人一个要求。我答应了，也发誓了，这就是缘由。完了？完了。如果说有神秘人提前告诉我洛诸君这个暗号，我或许还会惊叹于那个神婆的强大，竟然能算到我的存在。但是很明显，这暗号不是给我的，这个暗号是某一次回堂诸君自己临死前告诉他的。那个神婆估计是看出诸君命格不凡，想给后人或者他徒弟留个人脉。也对，人家诸君至少是国安特勤局队长级别的人物，接触的都是学术泰斗或者高层领导人，的确命格不凡。行吧，诸哥，我没问题了。小王，你别动手，是国安和749局的人。老赵，我承认我有点疯的后遗症，但我不是嗜杀之人，你别紧张啊。正好，我会把你介绍给国家，你有这样的能力，再加上我给你的担保，国家或许会相信你。如果能聚国之力，或许我们还能找到一线生机。没有立马开会啥的吗？安排我们休息是什么鬼？还没有紧迫感啊！都是老熟人啊，之前在1号庇护所看他们发疯来着，甚至还杀过几个。小王，你把你的情况给领导们汇报吧。哟，音效挺好，各位领导，全体起飞！小王，别闹，快放大家下来！大家别怕，只是让大家感受一下外星人的力量。我这力量就是从外星飞船。都退下。我重生了40多次，
1205救世特别行动小组正式成立。组长由749局局长陈怀山，我亲自担任。这就是那个在1号庇护站杀鬼子的老将军。我有不同意见。既然王聪同志能够通过上传大脑获得这种超能力，那为什么不再继续呢？根据刚才的描述，他去了4次，3次强化成功，只有1次没有成功。从科学实验的角度来讲，样本量太少，最后1次具有偶然性，所以我建议王聪同志继续上传大脑。我不去。假设上传还能极效，那也得来个18000次，才有与外星飞船一战的实力。这还只是一艘飞船，而且外星人又不是傻子，看到上传上来的大脑这里都这么牛逼了，还给你强化呢。这可是关系到全人类生死存亡的大事。李教授，那个大脑上传的过程非常痛苦。小王，形容那里是18层地狱，是绝对的虚无和折磨，那种痛苦不是常人能忍受的。哎呀，赵教授，你也是老同志了，怎么觉悟这么低？拯救世界哪有不承受痛苦的？当年的先烈哪个不是把脑袋别在裤腰带上？相比之下，这点精神上了的痛苦算什么？年轻人嘛，要有点奉献精神。既然你有这个特殊能力，那就是上天选中的人，要学着前辈们一样，拥有钢铁般的意志嘛。不要因为一点小小的挫折和痛苦就退缩。你现在不是代表你自己，你是代表全人类。道德绑架用在我头上了，钢铁般的意志，你有吗？如果上天选中我，我当然义不容辞。就算李教授，我再问一遍，你有钢铁般的意志吗？你现在的痛苦不及我的1/1000。放开我！求我！求你！看来你并没有钢铁般的意志。各位教授和领导，我得声明2点。首先，我人间无敌；其次，我脑子有问题。按现行法律，都判不了我。所以，各位专家领导，请说话温柔一点。各位，我们成立这个小组的前提，就是相信王聪同志所说。既然我们选择相信他，那么我们就应该相信他的判断，关于是否继续上传大脑的方案。既然王聪同志说不去，那就是不去，谁也不许再提。所以，从现在开始，一切计划都必须尊重王聪同志的意见。我说的。既然组长都发话了，那我也表个态，只要合理的，我会尽全力配合的。毕竟，我相比于在你们面前装逼，我更想杀掉那些外星人。那么，既然那些机械章鱼是在挖山平地，而不是直接使用某种穿透地心的超级武器，或许外星人的活动范围只在地表浅层。如果我们集中所有力量继续向下挖掘，修建更深更隐蔽的庇护所，是不是能躲过一劫？您这想法挺好，以后别想了。为什么？我们能挖多少是多少嘛，总比坐以待毙强。要不我们在下面开个山姆超市？什么意思？外星人没会员卡就进不来啊。王聪的重生时间是在3号早上7点明珠市，而想要举全国之力，需要国家完全相信他，算上路上的时间、开会以及做出决定，再加上最终调动设备资源，我们向下挖的时间没有几个小时。既然物理对抗打不过，那就用魔法打败魔法，用科技碾压科技。计划很简单也很粗暴，把王聪培养成全能科学家，然后每次白光降临后就去跟章鱼单挑，不为了杀敌，只为了收集数据，解析外星科技。就算解析不了也没关系，只要王聪拥有无限回涨的能力，那么科技早晚有一天能推进到超越外星人的高度。给王聪配置特殊氰化物装置，安装在牙齿上，咬碎外壳，3秒内毙命无痛。妈的！如果世界上有比世界末日更恐怖的事，那一定是在世界末日前看书刷题。怎么样，小王？老师，
我全部都看完了，也记住了。这才半天时间就啃完了10多本书，疯子，天才！要是真这样，那人类翻盘的希望可就好多了。来，小王，别紧张，你解一下这道题。高等数学下册第103页，例题4，一模一样。好，好，好，这解题思路简直跟教科书上一模一样。这个为什么复杂的你一口就能答出，简单的却回答不上来？因为书上没原题啊，所以你只是硬背下来了，你根本没有理解其中的逻辑和含义。理解是理解了，就是不明白。哪里不明白？哪里都不明白。我以为疯子和天才只有一线之隔，我错了呀！攀科技计划开始不到1天，宣告失败。5号就开始进场了，但是他们直到7号才把1号庇护所挖穿，说明这些章鱼的主要任务不是来杀人的。外星飞船是清理人类的，章鱼是推地球的。飞船没有撤走之前，我连挑战章鱼的机会都没有。继续吧，至少排除了一些不靠谱的救世方法。冲出地球法这个方法不是拯救世界的，只是为了提前观察外星人，看看外太空是什么情况。地球上能继续观测太空的只有光学望远镜，就连射电望远镜都不行。地球的外圈肯定已经有了异常。当然了，考虑到王聪的身体承受不了外太空的环境，会给他穿上宇航服，理论上是没问题的。试试。记住怎么用了吗？记住了。王聪，收到请回复。宇航员王聪，感觉良好。洲际导弹？不对，之前没听过。如果是导弹打击龙国，警报早就响彻全国了。自己都回藻那么多次，也完全没听说过。要说蝴蝶效应，2天时间也不太可能扇到大洋彼岸去吧。而且这速度也不对劲，太快了，比现有的任何载具都要快。没发现外星人的异常，倒是发现地球上的异常了。地面控制中心，能听到吗？刚才有个东西从 M 国飞了过来。喂，通讯也断了，先不管了。哈哈，老子也是奔月的人了。可惜没有观众，没有史砖，不然好歹也记载一个：公元2026年，男性人类第一次肉身奔月。怎么回事？宇航服里的氧气读数也一切正常，这股不安到底来自哪里？能在太空中看得如此清楚的光点，地面上得是多大的威力？除了核武器，我想不到别的可能。我眼花了！我操，这又是什么武器？什么情况？啊，这真是越探索越迷茫啊！还好是回来了，所以那个虚化也是致死，那到底是什么？之前以为能弄死自己的只有外星飞船和机械章鱼，现在又多了一个莫名其妙的虚无化抹除。难道地球的外圈已经被提前封死了？人类就算造出飞船也逃不掉了？根据你的描述，你在近地轨道时信号开始出现杂音，进入中地球轨道后信号被完全屏蔽，而你被抹除的地方高度大概在36000公里附近，也就是地球同步轨道。所以外星人已经囚禁了我们？我不认为是囚禁。从小王之前的重生经历来说，外星人收集科学家大脑，
并且向我们发出毁灭你、与你何干这样的话，就证明他们或许已经扫描过我们人类科学家的记忆，应该很清楚我们目前的文化和科技水平。以我们现在的技术，根本没有能力离开地球独立生存。他们没有必要多此一举，耗费巨大的能量来建造一个笼子。当然，这只是我们作为一个下位文明的猜想。我们与外星人的差距实在太大，或许我们分析的所有东西都是错的。对了，我上次在太空倒是发现了一些地球异常。我在太空中看到的那些光线轨迹和光斑射向龙国中途消失了，之后我也开始虚化。从科学的角度来说，你最后身体被虚化，身体应该会产生一些反应，比如大脑皮层的紊乱。所以，你们的意思是，我眼花了？不能排除这种可能性。既然如此，我们今晚再派点人上去。小王，你能带几个人一起上去吗？没问题。好，准备好，我们就出发了。地面控制中心听到，请回答。收到，感觉如何？一切正常，感觉良好。还好这次提前有准备，在宇航服中固定有纸和笔。难道这真的不是幻觉？无论是他这种精神力异常强的人，还是普通宇航员，都能看到。这意味着这是一种真实存在的现象，只是地球上因为未知的原因没法被人感知到。这是气象局刚发过来的最近半个月的异常云层分布图。地质局的报告也到了，这几个点确实有过微弱的震感，但震级太小，之前都被当成背景噪音忽略了。还有海洋局的潮汐数据，你们看这个波峰，解释不通。如果现有的科学体系全部失效，那就只剩下一条路了。这是749局所有奇人奇物的档案，还有一些特殊情报和信息，近30年的都在这里了。真是什么怪事都有。洛神，档案上的这个人姓洛，这会不会就是当年救了诸君的神婆？真是个老太太，今年年初被 M 国移民局遣返回龙国，360岁，厉害啊！这么说，她出生时南明还没灭亡，和康熙同岁，这简直就是个活化石啊！上级通知，所有人立即转移前往1号庇护所，即使要调查，也要等到下次回档，不去1号庇护所了。去那里干嘛？跟打不完的章鱼哥玩？陈组长，我今晚就去会会那个洛神。你不休息吗？换你们今晚睡得着吗？师傅，去龙关医院。哟，小哥，这么晚了上龙关呢？那可是精神病院，您这是探亲人？长辈突然生病了，去看看。洛神婆婆，你来了，快进来。果然不简单。婆婆，为啥不开灯啊？点这么多蜡烛，万一引起火灾多危险啊！我不怕火。那隔壁的人呢？那些医生护士呢？可是开灯浪费电啊！我的肾宝卡被他们拿走了，吃不到肉了。这里的东西确实五花八门，从明清时期的铜钱瓷器，到近代的收音机、黑白电视机，还有不少国外的玩意儿，还有迈克尔·杰克逊的签名黑胶唱片，科比的签名篮球，都是真的。你要不要？我卖给你。多少钱？1个亿。买不起。小孩子别乱摸，先拜再过去。祖宗面前要守规矩。婆婆，这是什么神仙啊？迷神。这倒也贴切。
颛顼，这皇帝的孙子，跟其他神话人物比起来，好像也没啥特别的。供个皇帝的孙子算什么？求什么？这个是观音菩萨的尿壶，我从南海偷来的。那个是秦始皇的长生不老药，被我吃了。你看，吃多了就这样了。基本全是胡说八道。总算明白为什么749局之前调查了大半年，也查不出个所以然。这老太太现在确实跟正常人没法沟通。今晚是白来了，回家睡觉吧。记得下班早点回来。婆婆，我下班了。这洛神的精神头倒是异于常人，熬了一晚上，怎么一点都看不出疲惫？婆婆，走之前我放个烟花给你看，你看天上。你来迟了啊！你来迟了，什么意思？是说我这次去找他时间太晚了吗？想不通就不想了，再早点去不就完了？算上赶到机场安检、等候，一套流程下来，比高铁慢多少？若是找私人飞机，等的时间更久。那些霸总剧里动不动就让私人飞机立马起飞的剧情，纯属扯淡。不提前向空管部门申报航线，飞机连跑道都上不去。找国家的话，要让国家相信自己，费的时间更多了。所以，最快赶到京都最快的方式，就是坐高铁了。你来了，快进来。婆婆，我这次来的够早了吧？早，我去给你做饭。不用，婆婆，我跟你讲个故事吧。话说有一个叫鲁滨逊的歪国人，他不喜欢平淡的生活，一心想去航海冒险。鲁滨逊和星期五正在齐心协力击败叛乱的水手。婆婆，怎么了？你终于来了。小天才电话手表。去拯救世界！打仗了！真是当初自己在外太空看到的那些怪异的光，那个光斑，不好！我被核武器炸了！刚才核爆的距离大概有几十公里，其痛苦程度堪比山区被灭世白光冲击了。4号的夜晚经历几十回，不管是在明珠市、雾都市还是在京都市，从来没有一次碰到过核武器轰炸。若是真的核弹落到京都，那可是天大的事件。现在可以确定的是，当初外太空看到地球上的光就是核武器。算了，智商不够，队友来凑。平行世界理论，这是目前唯一能解释通的物理模型。或许王聪的每次重生本质上都是回到了时间线的起点，他的每一个决定都有可能产生新的变数，产生一个新的世界线。教授，您的意思是，因为我给老太太讲了几个小时的世界名著，导致 M 国突然情绪失控，决定拉着全世界一起完蛋？混沌理论中一切皆有可能。还有一个逻辑硬伤，如果外星人真的发现了死亡回档这种能力，他们的最佳策略绝对不是杀死王聪，正常的逻辑应该是把他抓起来切片研究，或者囚禁在一个无法自杀的空间里。小王，下次回档尝试一次什么也不做，就按照他之前的人生轨迹。当然了，不必具体到每件事每个动作，只要过普通人生活就可以。然后看白光是否正常降临，如果正常降临，证明一切没变，外星人没有掌握时间或者感知时间线异常的能力，那么下次回档，王聪则以普通人的身份去龙关医院继续排除洛神可疑性，以此类推，做可能性的加减法。好，那就辛苦你了。辛苦？相比我之前的痛苦和艰难来说，这算是放假。我先去找洛神，走了。
怎么回事？这一次洛神竟然始终保持着疯癫状态，没出现过片刻的清明，没给我代表，更没留下什么奇怪的话。打仗了！打仗了！我倒要看看接下来会发生什么。什么鬼？死亡方式加1！哈哈哈，真是一点不枯燥，各种死法都要体验一次啊！上次是被腰斩了，那道流光明明是从身边经过的，也没击中自己，怎么就把自己给切了？剑气、刀气，不想了，不想了，还是按照计划行事吧。这次回档就老老实实当个普通人，睡觉。差点忘了，普通人，我是打工仔啊！以前挤地铁感觉好烦躁，现在挤地铁感觉好好玩。耽误你1分钟，帅哥，耽误你1分钟，可以做个街头采访吗？你知道你是 AI 吗？什么？对啊，我会不会是 AI 呢？无敌的外星飞船，密密麻麻的章鱼，稀奇古怪的奇人，神出鬼没的核弹，莫名其妙的腰转，这个世界好像越来越不真实了。帅哥，帅哥！因为假如世界是假的，他所做的一切还有什么意义？一串代码又该如何去拯救世界？我操，世界线变了！这一次我精神力都没用，甚至都没怼过人，老老实实上班，什么都没干。怎么会？我要看看究竟是怎么回事。龙国奇人什么时候有这么厉害的战力了？749局是干嘛吃的？这都没发现。天，不是那个贪生怕死周末吗？周末怎么会飞？他怎么会有这么强的气势？周末，我们是749的同。周末是个隐藏大佬，还有那个能跟他打得有来有回的家伙，肯定也不是一般人。曾几何时，我还以为自己精神力大成，算是人间无敌，现在看来，真是个天大的笑话。这个世界到底还藏着多少秘密？不行，必须搞清楚。还是那副吊儿郎当的怂样。你好，找周末。帅哥，洗头还是我办卡？哎，好嘞。成功充值10万元。跟我出来一下，有个事麻烦你。没问题，老板。大哥，什么事儿？你干嘛打人？我错了。跟那一晚那个眼神睥睨、一直秒杀自己的绝世高手，完全是2个人嘛。所以在4号的晚上12点，一定发生了什么，除非……我们会不会是 AI？ 这个世界究竟是真实的还是虚假的？其实，关于这个猜想，
哲学界和物理学界早有讨论。尼克·博斯特伯格2003年模拟假说，如果从这个思路出发，我们目前遇到的所有无法解释的现象，倒是可以强行解释了。外星飞船、灭世白光、机械章鱼，这些都可以是程序设定好的末日事件。地球异象、核弹被腰转、周末的变身，这些或许是后台的管理员在调试代码。如果世界真的是假的，那我们现在所做的一切还有什么意义？为了一串代码，在这里钻经竭虑、不眠不休；为了一个虚假的世界，一次又一次的赴死。我是学计算机的，太清楚一段代码在程序员面前是多么无力了。别说反抗了，人家一个关机，一个删除，你就彻底从世界上消失了。都给我打起精神来！我不管这个世界是真是假，是代码还是粒子，我只知道，我是个有血有肉了的人，我的喜怒哀乐都是真实的。我只记得，我们华夏5000年的历史，是一代代祖先用血汗浇筑出来的。我只记得，在战火纷飞的岁月里，有无数的先烈为了这个国家抛头颅洒热血，他们的牺牲是真实的。就算我们真的只是一串代码，那我们也要抗争到底，也要在这个虚假的世界里活出真实的血性来。是，真假又如何？我的奶奶，我的女人，我的兄弟，我的一切，对我来说就是全部的真实。哈哈哈哈哈哈！陈组长说得好，干他娘的就完了。怎么感觉大家还是没之前的热情呢？小王，别怪他们，他们都是科学家，讲究实事求是，很少有理想主义者。哈哈，组长，你这话也太扎心了。那按你这么说，我刚才那份激情，全是因为我是个理想主义者喽？一个人如果年轻的时候不是理想主义者，那他的心一定是坏透了。但如果一个人到了我们这把年纪，行事作风还是个纯粹的理想主义者，那他的脑子一定是坏掉了。那组长，你都这个年纪了，是脑子坏掉了吗？或许吧。哎，你看，这个地方是不是很有意思啊？哎，对，这个地方确实很有意思啊。在王聪第49次回荡之前，小王的回荡虽然死法千奇百怪，但大体上都能安稳地活到5号早上外星飞船降临。而在第49次死亡前，发生了一件独一无二的事。洛神给了王聪一块手表，并告诉他去拯救世界。从那以后，未来的世界线就彻底变了。目前看来，还是得从洛神身上下功夫。确实是这么回事。自从洛神那次的交代和代表后，4号的夜晚就变得不同寻常，再也没有安稳过。那还等什么？来客人了，快坐快坐，我给你们泡茶。没有任何异常。唉，一无所获。走吧，回会议室。老陈，时间差不多了，你们该转移了。虽然国家层面相信了王聪的重生论，甚至成立了救世小组，但龙国毕竟不是一个人说了算的，内部依然有怀疑的声音。国家从不做把所有鸡蛋放在一个篮子里的事，救世甚至算不上1号方案，转移去庇护所才是。所以1号庇护的，该去还是得去。钱老、陈老，你们的意思是？领导，我想留在救世小组，我也留下。算我一个。不行，你们每一个都是活宝，是人类文明复兴的火种，你们必须立刻转移。一旦人类文明真的只剩下庇护所这些人，你们就是重建文明最重要的角色。陈怀山作为救世小组的组长，更不可能留下。
呵呵，老赵，到最后又是我俩。唉，小王啊，还拯救世界吗？不知道，先活下来再说吧。你觉得呢？那我们也转移吧，远离京都。毕竟晚上12点，这里会被核打击。